大家好啊，今天久违的来东市小搞搞，一样来搞水沟流黑格。这种墙壁边都会躲鱼，我们只要沿着墙壁边搜寻，黑雕看到就会动没掉，过来给你嘎嘎。今天一样用这款卑鄙卷尾小软虫，但还通用嘎嘎咬，有需要可以倒钩飞讯虾皮看看。墙壁直接来一杆，稍微让它沉一下，再慢慢收回来。嘎嘎，目标鱼来了。这样就获得小屁雕一只。换条水沟试试，这竿一定中鱼。你问我怎么知道？因为影片是我剪的。嘎嘎。啊，怎么越来越小只了？继续找鱼。很多人说看我钓都很简单，我跟你说，剪影片比较简单，打龟不要剪就好了。你看又嘎嘎了，又是小屁雕，不搞了，不搞了。本次使用幽影海水小饵竿，好评热销中，有需要请到我的官网或虾皮购买。